你好，欢迎收听雨幕观后感，我是雨幕。今天来分享一篇电影的观后感Dihis 2021年的电影羊惧，山羊的羊，恐惧的惧，不怕影响任何人，因为我家只有羊，很啤酒，羊惧。和以前一样，先来讲一下这部片在演什么。这是一套冰岛剧情片，描述一对农家夫妇在郊区独立生活，耕地养羊，自给自足。他们俩过得并不是很开心希望过完这个冬季，悲伤随之远离。上天似乎听到了，他们家多了一个小生命，夫妻俩也觉得生活开始变得幸福有一天老公的弟弟突然跑来，大概是在外面过得不好，美孙，事情总是跟自己想的不一样。可是真正让弟弟讶异的是，大哥与嫂子与非常特别的孩子，不敢相信那算哪一种幸福生活。也许弟弟是对的，不久之后厄运果然找上他们。Dihis 这部片是一个独立电影， Valdimar Johansson 导演，并且参与编剧工作， Noomi Rapace、Hemish Gunnarsson 两位主演。不完全是恐怖片，不完全是。这里把故事说得很悬疑，而且超现实。有提到母性、农家生活、北欧民间传说，是一部有创意的剧情片。电影资讯 Dihis、Lamb、羊具、羊仔都是指同一部片。第二个部分，第二个阶段，一如往常的写下一些随笔，雨幕观后感嘛，看这部片让我想哪些东西，带给我什么样的感触。一开始照旧小额打赏，小额大新，街口支付台北悠游付都可以。如果你觉得我做的东西还可以，欢迎打赏支持，谢谢你。好的 Dihis 这个小破题一下，它是冰岛文，冰岛语， Dihis 是动物的意思。在英文片名是 Lamb， 直接讲出来是羊嘛，但是在原文时没有直接讲出来，只说它是动物，没有特别指是哪一种动物。这个细微的差距蛮有意思的。那么这部独立电影整体来看也很有意思我想先聊一些抽象的东西，然后接着聊抽象普拉斯更抽象的东西。听起来怪怪的难道这里就没有具体的东西可以聊吗？其实有，但我不想浪费你的时间，还是觉得抽象的东西比较有趣。在我眼里这部片有强烈的在地化、个人化，环境设定是冰岛而且有关导演自身的经历，小时候上一代成长环境之类的不要问我为什么这样觉得，因为这只是一种我觉得。好，话说北欧那块宝地满满的民间传说，海上有妖，路上有怪，冬天堆雪人，也有很多习俗那么这部片在讲农家生活，准确的说冰岛的农家生活。你看男女主角他们俩夫妻俩都会开拖拉机，耕地养羊，日常生活中互为职务代理遇到一个人做比较吃力的做不来的工作，好比说接生养宝宝，清理谷仓，那他们就会一起动手做。换句话说，冰岛农家生活并没有区分哪些机器是男人该修的，哪些用具是女人该洗的。我看到这些人文小细节第一个是想到人物之间相依为命，灵魂绑定。当然你是看片老司机嘛，剧情铺梗藏针埋线，总觉得片子演到后来会有爆点，有没有那个画面故意停留很久，后面一定会有事。其实这部片没有用那么多技巧比较像是冰岛海鲜锅，作者把他经历过的联想到的剧情用得上的，冰箱里只要是可以吃的通通都下锅煮。的确我很佩服会这样做菜的人有什么就用什么，甚至可以化腐朽为神奇有时候创意就是这样来的。好的，休息一下，听听音乐。
欢迎回来。今天分享的是 Dickens 2021年的电影《洋剧》。上一段聊到农家生活，冰岛的农家生活。不仅如此啊，我在这里还看到时间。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哦，电影里绝大多数都是白天。我在其他篇心得写过欧洲生活经验啊，虽然我当时在西欧，可是纬度比台湾高很多。夏季有时候晚上10点才天黑啊，大概只有冬天才能玩天黑请闭眼啊。所谓的永昼或永夜真的会影响日常生活，甚至精神状态。比方说，我是一个工作狂，希望昼长夜短，工时多一点，睡觉少一点。可是真的一直保持白昼模式专注力反而到了一定时间会开始递减，逐渐恍神、幻视幻听之类的。固然希望持久持久过头反而不舒服大概也许可能应该就是那种感觉啦。那回到这部片永昼季节几乎都是白天，看得出来这样编剧是有原因的。一方面睡眠比较浅，脑波衰弱，没鱼虾也好，罗伊黑马后没孩子的话类似的也好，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永昼季节有悬疑的反差萌。说真的这招还蛮厉害的。怎么说总觉得那些奇奇怪怪应该发生在晚上但是这里直接光天化日，神秘不用遮掩，反而加倍诡异老公的弟弟突然跑来，第一次看到哥哥嫂嫂的孩子，他们同桌吃饭，那段戏我特别觉得毛毛的，而且毛毛有2层。这样说吧，亲眼看到怪事，直击所谓的反常。好比说茶水间桌上有美金100万，冰箱里还有松村熏之味1000盒。成年人遇到这样子的亲眼目睹并不会像孩子一样直接叫出来，会先考虑自己是不是看错了，是不是眼花了，说不定还会检查一下有没有人拿手机在那边猫步偷拍。那么电影里的弟弟也一样看到哥哥嫂嫂的孩子怎么他愣住了，不敢问，表情很像 CPU 快要冒烟了。那一种惊悚并不是因为看见超自然，而是看见哥哥嫂嫂的反应超级自然。怎么会若无其事的跟一个无法解释的东西一起吃饭睡觉？怎么会这样？这是第一层毛毛的。再来从小一起长大的，还有偷偷喜欢的，2位都不是路人甲乙而是自己信任的大哥与大嫂。不要跟我说那些老套的没失去过小孩不会懂得那种悲痛。我很清楚，我是弟弟，我很清楚大哥和嫂子是什么样的人，他们再怎么难过也不至于到你知道的。如果你看过这部片，弟弟私下有问嫂嫂吗？为了保住孩子真的下毒手吗？换句话说，这些不得不相信就是第2层毛毛的感官上的疑惑，逐渐变成认知上的不得不相信。那个转变过程很有意思，也确实有惊悚到。好的，休息一下，听听音乐再回来。欢迎回来。一般来说独立电影的题材有关民间传说在看的时候会有那种看寓言故事的感觉，尤其结局一悬，好像寓意万千那个想象空间留给观众的想象空间很大，有那种感觉。
民间传说往往没有标准答案，那选这样的题材特别有艺术感。直观上看这部片会觉得这里在讲安分不是你的请不要抢，懂的都懂。另外我还感受到一层抽象普拉斯嘛，更抽象的东西啊，能够感受到这一层啊，因为电影在最后留了一幕茫然凝望之类的画面，就是有那个画面，其实那个画面是可以不要的，但是电影有出现那个最后一幕，才会让我多这一层感触。想想该怎么说哈。这部片这个故事有关失去孩子，失去是一个事实，也是唯一的事实，心在烧，人住在雨里面，但没有人规定事实放在眼前就一定要接受啊，可能会逃避，可能会找东西代替。如果我占据养小孩，还杀害杨妈妈，强行掩盖自己的悲伤，会开心一段时间啊，随之而来的是清算 reckoning， 不仅失去孩子已成事实，而且会失去整个家，更悲伤。难道这一路走来哪里做错了吗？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与你分享。好的，介绍这边分享到这边。Dickies 2021年的电影洋剧。那么最后一段临时想到的，这个没有稿子啊，但是这个节目最后一段都是这样，想到什么讲什么。最后一段呢，想到一个东西不知道该不该说算了，就说好了。我想到什么看到中文译名洋剧，觉得很故意他想要加深印象之类的如果你在看这部片，如果你真的是因为这个片名吸引你进去看，真的是这样吗？所以我想说的是，有些吸引人的手法它一直会出现，一直会存在，可是能够实质吸引到多少人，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与你分享。好的，文章就在网站上，欢迎浏览，也欢迎上网搜寻雨幕观后感、雨幕散文故事，两个都可以搜寻得到。今天呢，先到这里祝你顺心平安，健康平安，谢谢。